请问师傅，同修梦见别人在卖新的内裤是什么？这个人在脱胎换骨的改变自己。就是做梦的同修是吗？还是对，梦见谁在卖内裤的话，就是谁在改变。哦，他可能不认识、那个。不认识的话，就说明他度的一个人正在辟邪淫啊。过去有人啊、哦，经常在网上发一些学佛的东西，他经常做到这类的梦。后来我给他解释，就是他经常帮助别人在消业障了。嗯。哦，那对他自己做梦的人来说的话，也是。那好事啊，是你在救人呢、啊。嗯。听得懂吗？你虽然没有看见人家改变，但是你的东西发出去之后，人家改变了，都算到你头上了呀。嗯，好的，感恩师傅。